这段 battle 真的是传达了什么是高品质的 chord， 又传达了大神级舞者怎么样去演绎一首那么通俗和经典的音乐。他不跳舞的，他这样跳舞的时候他打。石头年轻时候特别猛，他那场就有点像回到二十岁了。很难会有点会把我看呆的，那其实我那样说明我也炸了。这种作为舞者来看，就是说跳开了，跳嗨了，这也是街舞的精神。他非常好的就诠释了我作为导演本人想要通过这个节目告诉观众什么是街舞，这就是在中国的街舞的舞者他们一种身上一种自带的一种气质。那个舞蹈真的让我看到了很棒的一面，就两边舞者他们真的是很有爱，大家就是在一块跳舞享受音乐。带头扔毛巾的那人就是我，在街舞比赛当中扔毛巾扔帽子，那就是已经炸到我无法表达了。就那个时候真的输赢不重要了，顶了极了。石头的粉太离谱了，石头哥现在很多石头得涨了10万，你信吗？这一下来的太突然了，一下涨这么多粉，发现就有点失控的感觉。我跟店门起初的想法一样，就是来这个节目完了能顺便推广一下文化的同时，能让自己裁判费小课费稍微高一点。他们现在就一直想推我，包括跟一些商家谈合作。我说合作可以，什么演出啊没有问题，啥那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就别接，什么代言平面嘛，你说你让我拍那干啥，对吧？我形象又不行，就我不想去当一个什么这种艺人啥，对，我觉得我不适合这个东西，我就想还是原来的生活，完了能稍微好一点。对，就那个舞我又不会交际，我又不会啥，我两年一年两年吧，一两年。对，就做什么事我都是这样，就是比较专注一件事，就不能同时去做很多事。你像我跳舞就啥都没干了，我以前不是学厨师吗，实习吗，那厨师学厨师的时候又啥都没干，后来不学厨师跳舞了又啥别的啥都没干，就跳舞。这地方还挺怀念的，马上就能想到当时很多的事儿。谢文科、韩宇都在这儿。我觉得当时更单纯一点，就只想着跳舞，但现在想的多了，不光是跳舞。对，就当时也没有什么，就一门心思跳舞，没有想过将来会怎么样啊，什么得挣钱啊什么这些没有。那时候即便是我记那个时候我跟我一个弟弟也是我们那儿的，我们都是来上海这边的嘛，然后一起吃中午，一般都是一起吃一份儿那个沙县的那个拌面，那个时候才2块钱一个。对，所以那个时候其实还挺苦的，但是也没有想过不开心或什么，还挺开心每天。对，就是跳舞。在我参加这个之前，我已经对舞蹈不会那么有激情，就是每天教课每天的本能的那些东西。
在没有见到他们之前觉得自己是最厉害的，无敌了，都网上起名就是街舞男孩啊，爱跳 breaking 的男孩啊什么的，见到有跳舞的名字的都会 Q 他，哎，什么时候约见面来比一下，就是这种。后来见到了太多了，就觉得嗯，自己算哪根葱，还是好好的吧，把网名就改了。石头。这世界很酷。